带着两个小孩帮他翻译，所以我就很入境随俗的跟着那个妈妈买了这个口罩。然后我们今天的主角是，我们要怎么称呼他呢？Rebecca， 好 ，Rebecca， 我们要跟 Rebecca 录影，那我们先 show up， 然后我们等一下就会开始了。Hello，OK，、okay, 待会见啦。OK， 我现在在 Rebecca 的客厅，然后我现在在等 Rebecca 拿她的小抄。OK， 就我们可能会聊一些主题，然后小抄会帮助我们想快一点，我们要讲什么这样子。等她一下下。Rebecca 来了，他带着他不厚的小抄，然后接下来这一段我们就不告诉你我们在说什么了，我们要来讨论我们要聊什么，然后我们等一下就要开始进行我们的聊天。OK， 这样会不会太低？然后就是我们在聊天的画面，然后这边声音会切掉。OK， 看好。然后我可以把我的口罩拿下来了。然后还加上哦，然后我们有一个小可爱，小可爱你要入镜。OK， 那你说可以？可以。那我们现在缓慢前进到我们边走边录的地方。我们刚刚讲到哪？就是我们现在前进到我们录影的地方。然后，我们认识多久？三年了吧？好像是。我应该是2017。我开始的时候，我们 Happiness Wellness 开始的时候。对对，2017的时候就找到你了。对。然后那时候你还是一个在职妈妈。对。就是。兼顾家庭又要工作 ，like 9 to 5的妈妈。对。那时候你的心情是什么？那时候什么东西的话，就是在拍。我们怎么走？右转、左转、好直走。OK。嗯。就是时间不够用。时间不够用。对。Okay、然后每天就在那里想说怎么用最短的时间。对。然后又要用小孩子，然后回家还要就是说煮饭啊或什么这样。哈。对。对。最主要就是这样，所以那时候你，而且你又没有人帮你哦，没有。那你可以稍微分享一下，我现在看不到镜头的时候，后面我们两个都在里面。然后就是我好奇的是说，你愿意分享一下你家里的几个小孩，然后他们年纪上的差异，能够帮助你在当全职妈妈的时候？可以啊，哈。我全职妈妈一直 on and off。对，我现在的话，我是三个小孩，我老大是26岁，对，那老二是22岁，哎、下个星期就23岁了。哇，生日快乐！老大是女的 ，OK。所以大家看到这集的时候，已经过完生日了。对对对。那老三的话是比较我的 surprise angel， 所以他是现在是12岁。12岁，所以这是我记得我看到他的时候，他还很小。他那时候好小，那时候三就是八岁还在，就是还未青春期，对，现在也是青春期的小女生，会可能跟妈妈不太讲话这样。然后我们现在背光，所以我要换个角度继续。OK， 好，这边可以卡掉，然后再继续，这样子应该看得到我们，可以，好像可以。好，然后就是所以在那个时候你在当。我们没有要倒退走，所以我们要从这里背光这样子，换个镜头。好，就是所以你那时候就是还要每天还是要准备小孩子的饮食，然后还要工作，还要工作，对。那还有先生，因为我先生工作是很忙的。哦，对，当然有先生，对对对，他存在的。为什么我们先说？我们现在是聊女人心事，但是欢迎所有的爸爸们、先生们可以看，然后。
我还没有结婚，所以我没有办法分享这个部分。但是，对，还有先生要养，先生，对对对对。然后，但是通常男生可能不一定，除非他很会煮，所以我们先看他有没有帮忙一下。对，所以你先生，我们不是要讲他的坏话。先生会帮忙，可是问题没有时间帮忙，因为他是常出差，大家也要工作，对，他常出差。Okay. 所以我的话最主要就是说，比如说我虽然是全职妈妈，可是我也是有一些限制。我找的时候就是说要配合小的嘛。啊、所以我的地点不能太远哈，然后就是说工作上已经到我又是在职场一下子进一下子出的，我就会想到就是说工作上面不会说要太 challenge 的，因为我不想把自己太 stress 哈。所以你觉得那时候最让你在工作期间你最辛苦的是什么？最辛苦的时候应该就是小孩子需要我的时候，只有我一个人在的时候，没有办法抽身，无法抽身，对，无法抽身。比如说学校有活动，家长要出席这种，对，哼。好，我们现在我们现在再找一个角度，不然我们一直切到我们彼此这样子。好，稍暂停一下。真的假的？因为它可以烧火啊，可以烧饭。我们来试试看，就是社区福利。这就是标准的 vlog 了。他会马上生火吗？应该会。他不会连疫情这个都关掉了吧？可是不会马上出来。可是就是说，你只要是晚上的时候来这边，或是晚一点的时候，都还不错。这个好酷哦！我们下一次可以选一集晚上的耶。Okay, 所以这边我忍不住想拍一下，因为这是葡萄哎，真的有葡萄耶，真的有葡萄。有，你看。然后来，我们来找葡萄。这边，你看那边有没有看到？来，我的镜头哦，我看到了。看到在下面。所以我们要默默的移到那边。OK， 好来。很爱拍。也有啊。哦，我看到了。它还很小，葡萄成熟时是秋天时候。Welcome back。OK， 秋天再来看它长大。OK， 然后它那边不是有个 farmers 的那个地方吗？哈，就是我们找到我们的目标地了。然后就是小孩子要出席活动的时候，你也比较没有办法抽身，你就要请假，嗯，对不对？因为两个人之间一定有一个人要，一个人就是要就是完全就是说家里需要你的时候，对，就是、或者是要姐姐哥哥出门洗也不是很容易，不容易，对，因为姐姐上班了，哥哥在念大学不住家里，对对，嗯哼，所以就是对时间安排上，那你说当working mom 的话，对我来讲还有另外一个 challenge， 我不太会煮饭。所以 she's being very honest， OK， 当妈妈不一定要会煮饭，没有人说结婚前就已经学会了十八般武艺，又要会工作，然后又要会煮饭。我觉得我非常佩服所有妈妈，不太会妈妈们 ，OK， 而且还是不太想煮饭。我觉得大部分人都是这样，我也是。这个讲到这个，我们就要聊聊，就是我们关于我们这一次疫情，我们现在还在疫情期间，所以 as you can see。对不起，我们会穿插英文，可能我们比较习惯。如果你很不喜欢的话 ，deal with it， I'm sorry。OK， 就是我们现在选了一个就是比较没有什么人会走动的社区公园，然后我们现在 set up my table， 就是这样比较自然。可以可以。然后可以哈，小心哈。OK， 现在光线非常好。继续，我们还在录，所以我们就继续讲，就是尽量看这里，我会忍不住一直看这个。我只要确定我们都不会被卡到，我就不看镜头了。好 ，OK， 就是这样是反的吗？对，就是不要看的意思。哦、okay, 好好，因为反了你才不会想看。我们刚刚讲到哪？就是哦，对，就是没有人天生就会煮饭啊。我必须讲，我不是十八般武艺都会做的、啊，所以就是说，比如说，我喜欢回去上班职场，因为我会觉得就是我被 recognize 是一个、OK， 你会叫我是 Rebecca， 对不对？对哈，
然后我做什么事都是以 Rebecca 这个名字。是，可是我假如说跳离职场的话，我回去到不是职场的时候，我就是说啊，某某人的太太，或是谁谁的妈妈这样哈、嗯。那有时候我会觉得比较，像我会觉得就是说，有时候还是希望有点自我的时间空间。虽然就是说，真的当职场妈妈是很辛苦。对对对 对，很辛苦。对啊，可是我应该说，应该不能说当职场妈妈辛苦。我觉得从决定当妈妈那一刻，你就已经把你自己丢在前面说，对，你一辈子就是有小孩子要去负责任，你要照顾他，小孩子更不会煮饭，然后你要担心他吃的健不健康。这就是我还要再讲另外一个，现在不是全职妈妈，对对对，现在不是 working mom， 现在变全职妈妈的时候，你要想到这样才有你的画面。你说什么意思？什么？我刚刚就说哈，全职working mom 非常辛苦，可是像现在我大部分的时间99%都是在家里，对，变成是一个 full time mom 的时候，我发现是更辛苦的事情，因为你变成说没有休息的感觉，没有休息的感觉，而且就是说怎么讲，你就是角色啦，我觉得你的角色的话就会觉得哈，你是不就像我刚刚讲的，我已经比较少被人家觉得说是以 Rebecca 称呼了，你就是不是一个独立的，就是你会变成就是说，所以你觉得在这个过程中，不好意思，我要一直拉他回来，因为镜头呢，如果你一让太阳出现，你脸就没了，好，所以你不能往后一直往后，你的位置现在很重要，因为太阳会，你懂吗？我要来挡。对，因为你如果一跑出去哦，现在很美，背光是这样是最美的。但是如果你跑出去呢，你就是一个白的。OK， 所以我们就继续这样。好，我觉得我刚刚要讲的东西是说，就是你觉得在这个过程中，你好像失去你的自我是吗 ？As a mom， 就是变成说你的 title 就是某某，比如说 Amy 的妈妈，或者是 Kelvin， 或者是 Daisy 的姐姐，就是或者是一个别人的某某人的太太、某某人的姐姐、某某人的妈妈。对，因为你我其实这是一个很实际的东西，我觉得很多很多还没有结婚的女生可能不太了解这个事情，就是其实当你成为妈妈之后，你手机打开来都是小孩子的东西。你有这个感觉吗？有，就虽然你在工作，可是你可能你的群组就是说，就是某几年几班的家长的联络的群组，或者 Facebook 打开就是这个 community 的群组，然后大家叫你的都是说 Andy 吗？然后 Cindy 吗？然后就是某某人的妈妈、就是、对，所以不会记得，要不然也不会记得你姓氏，更不会记得你的本名。So 就是很多人就说，所以 in the end I'm Rebecca， 就是谁？对。我除了自我之外哈，我觉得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一直觉得就是说，我自己本身应该还可以 contribute 一些事情，就是说，我觉得自己本身能力还不错，还不还觉得就是非常高效率的女性，对对，就是新时代的高效率女性。所以就是说，我觉得我还可以的时候，我为什么不尽量发挥一下呢？所以讲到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已经进入第二 second phase of 疫情，然后其实大家已经慢慢可以出门，大家也比较放心可以出门。可是其实我们现在正在录影的当下是七月份，所以七月份其实我们的疫情在加州洛杉矶才刚刚飙升，不像纽约已经慢慢的减缓了。那其实这也源自于一开始疫情刚开始期间，很多人还是在，特别是比较经济比较不好的地方，大家还不太清楚应该要戴口罩，应该要勤洗手，应该注意卫生。所以呢，我们现在好不容易可以出来了，那我们现在的状况，你的心境，我们想要回到过去，就是简单说，今年以前2019的 normal 已经不太一样了。就是虽然那时候你也已经全职在家了，可是Even now， 我们想要当一个，就是我们想要 back to our normal life， 还是有一点点距离。对。所以你觉得这段期间，就是过去这几个月，我们就从三月好了，我们以洛杉矶、加州来讲，我们是三月的时候开始，就是safer at home， 就是希望你如果
没有什么可以在家工作，没有什么必要的话，尽量不要出门的状态下，你觉得让你最 bother 你的是什么？就是什么东西改变了，就是一个完全以前没有的问题。然后我觉得环境当然是有点改变，可是我觉得最大的改变是自己的心态。心态对不对？对，心态问题其实就是比如说刚开始的时候，三月份的时候嘛，其实在这之前我们家因为五口人嘛，然后其实我东西物资都备得很齐了，可是因为一些 social media 的时候就是一直在报道，就是觉得说什么都没有，大家新闻看到的就是那种爆抢，然后说哎，超市什么都没有，我下次是要跟着去囤一下。对，那其实我家东西已经，我觉得我备的安全物资都有，可是一听到人家说好像又没货了，我跟人家我记得我跑到 Albertson 去这个 market 去买东西的时候，其实我没有东西吗？真的没东西。是，然后你知道给我心里的恐慌，那种恐慌是说世界末日了吗？就是我这么想啊。买肉一定要限两种哈，只能两种，你没哦，限两种，对，哦 okay、可那这个这两个可就是包括，比如说我以为说鸡肉就两种哈，所以我就可能买了两个两种，一个鸡肉鸡胸，然后另外。你以为鸡胸两个就是两种了？对，不同部位就两种。对对对，不同部位就两种。就是你真的没有在煮饭吗？没有啦，开玩笑的。就是鸡肉，就是两种肉是两种类的肉 ，OK？ 各位太太，不是，我是说鸡肉呢两种，好，我鸡可以挑两种，我牛肉也可以两种，哦 okay、我鱼肉也可以两种，哦 okay、我以为是这样的。哦 okay、可是等到去付钱的时候，他说 ：“Man， 我们讲的 meat 两种，你只能 keep 一个鸡，或是 keep， 反正所有只要是鱼的、鸡的、猪的、羊的什么，这都是算是 meat， 你只能 keep 一种。没错，没错。以上刚刚帮你翻译一下，我们刚刚讲了鸡肉、鱼肉、牛肉、羊肉，有没有 miss 掉什么？他们都是各自不同的，对，猪肉。”我没有讲猪肉吗？他们都是不同的肉类，对，他们都是 meat， 但是不同种，不同种。然后他说， okay. 他说limit 两种，就是你只能选这当中的两个种类。那其实我真的不需要啦，okay. 可是一到那边，所以他两个种类的状况下，你刚刚说你拿了两种部位，两个部位的鸡。两个部位的鱼，而且不同种的鱼，但是它是鱼。然后还有两个牛肉吗？对、啊、okay, 那你那时候的心态就是有就拿嘛，对对对，你先拿到 card 上，然后可以结，就是说不能结再拿掉。那结果他后来拿，他接受了，他不接受啊。那你最后买的是？我只能分享一下，因为我觉得没有在这里生活，不知道我们到底经历了什么。我拿了鸡跟牛。那个因为鱼的话、okay. 它其实都是 frozen， 对，它不是 fresh 的，它是 frozen 的，所以你其实拿回家其实也是还要解冻，还要解冻哈。那我会觉得、嗯、这个就太麻烦，要处理它太麻烦，我们先跳过，然后就跳了吧。就这样啊，然后就是很多东西，然后不过呢、嗯、你假如说，所以等一下我非常纠结，所以到最后你的鸡跟牛肉，对，也两个部位都有让你拿吗？没有，它一样就是一块，就是你的一个分量，所以它就要限制大家买，不要大家囤货，所以最后就是只有一份鸡肉，一份牛肉。对，所以这样怎么养家？你说你一餐就吃掉了，一天有三餐 ，OK？ 我到底要怎样吗？加工肉，比如说 bacon 或是 hot dog 的东西，它不 limit。那以我那时候觉得，我们想要吃健康一点都不行哎、欸，不行啊！可是你那时候都觉得好像就是世界末日，世界末日。你有东西，我从来不买罐头的，我也买罐头了、哦、我也有买罐头，然后我不觉得罐头什么问题，特别是鱼罐头，因为鱼罐头在处理的时候它已经其实都已经很干净，对，保存所有的营养价值在里面，但不是叫你每餐都吃罐头啦，对、嗯、可是在这种时候变成要替代，要替代，对、啊、那其实我刚刚在讲到说环境可能有改变，其实我觉得我最怕的就是那个最恐慌的是那个心态。我记得我站在一个那个
一个走廊，那个阿友那边，然后看到架子上面全部 empty， 我那时候好怕哈，我那时候怎么办？怎么这？我是怎么都我是生气耶，然后很好笑，我就很生气耶，因为我就立刻，我当时我的朋友们应该会看到我，我当时是立刻拿手机，我就拍那个画面，就是说这是什么状况，而且还不是到真的封锁到宵禁，还没有到宵禁也还没有到。因为我没有经历一个宵禁过程，我们可以之后聊。但是已经没有超市也没有关提早关门，然后也是正常开门，然后也还没有开始要 six feet apart， 说你排队要排队进，就是你可以自由进出，然后自由出来，你口罩选择性戴或不戴，就是你家的事这样子。然后没有，不是你在那个状况很搞笑，就是我没有一个规范，然后但是那个架子就是。空白就是空的，真的是空的。那如果我有画面，我会加进去。但是我要跟你说，空的是为什么，你知道吗？嗯、我站在那里，我觉得很恐慌，是空的。可是后来我仔细看，上面即使是满的，我也不要，因为不是我会买的。所以，可是你那个 mind， 你的 mindset 就觉得说，大家抢的东西要跟着拿，一定要跟着他拿这个，我也要拿。他的 car 上有，他的 car 上有 toilet paper， 你就要拿 toilet paper。我抢不到，我就觉得很 frustrated， 我就讲说。我回家怎么愧对我们家一家？可是你知道吗？就在 pandemic 发生的前一个礼拜，我的那个厨房纸巾就用完了。哦，真的、啊，真的就是剩下最后一卷，然后我真的买不到，我真的拖到四月的时候，有一天去 Costco 终于看到，就非常、非常安心，觉得说我终于买到了。至于为什么大家要囤这些纸呢？我可能不太了解，因为。我可能一个人使用没有那么但是好像真的蛮需要的。对，后来才知道其实我觉得美国物资上架的还蛮快的，是很充足的。对，可是问题为什么你后来我才知道为什么你要事先买，因为你没办法花那么多时间在那里等。这也是大卖场的一个生态，所以我们是两个都是从台湾来的，我们很习惯就是巷口就有超市，对对对，说要买什么就是都有。没有卫生纸的下去买一下，酱油没了然后去买一下。可是在美国你去买个菜随便都要开十分钟二十分钟，就连我要来找你也要开个十几分钟。 我妈最常跟我说你走出去有没有，我说没有，可是我们家附近很方便。我妈说那走得到吗，我说我们不是走得到的距离，我不是走得到，我们家能够开十分钟就有个 market， 我就已经觉得很好了。对，在美国不管你是多大的都市或是多偏远的都市，真的出门随便都要二十分钟，所以做一件事情来回都还没有办事就要一个小时。对，而且你只要像我们社区的话，我们那时候也有人在讲，就是说 OK 要不要盖一些比较 convenient 的 store，可是在社区里面对，可是其实大部分的人都不愿意，因为他们觉得就是说，因为这样会增加外来消费的人，就是他们会觉得住宅就是住宅，那他们不想，他们想现在的 traffic 这样就好，你是方便的，可是你把外来的人引进来了，他又觉得不是很好。这样在美国生活的妈妈们就会经历一个接小孩时刻的那个 traffic， 台湾有应该也有吧，台湾也有，可是没有这么严重，因为台湾还有校车，这边校车没开那么远。如果真的是私立学校才会有校车真的去送，美国的学校大部分就是 local， 你们社区就一个学校，所以也有很多家长最后就选择走路回家了。讲到学校小孩子我们第一手讯息当初是说，我听到最先三月听到的是说五月底之后六月初会回去学校，那目前我们现在是七月了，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要回学校。我们家小朋友已经是从三月中，对啊，就没有上课，然后三月中到五月中其实正常应该是在学校，是，可是因为现在是疫情的关系，所以就变成是distance learning，在家里。所以 distance learning 烦到的是谁呢？请问一下，妈妈都不想讲了。小孩子会用电脑吗？小孩子会用 iPad 吗？妈妈自制力都不好了，你想小孩子自制力会好吗？就是、每天都有功课要教，然后你还要 make sure 把小孩挖起来，你要上课了，然后你要教功课了，结果最后烦到的是家长。烦到是家长，而且小孩子，我觉得怎么讲，还是要正常的到教室去上课，他们才能够跟别人互动，才学得到。你说是在 online 也可以哈，可是我觉得他们没办法那么专心。但是现在的问题就是说，学校也有学校的 concern， 没有办法 make sure 大家都距离这么大，本来一班30人变成一班15人，那他变成要缩短
教学时间，或者是要改成轮流上课，就变得很麻烦。那像我们家小朋友，他去学校 ，OK， 当然是说，对，学术上也要那个精进，对，精进。然后他最主要他是很想 social。跟朋友收学、小孩子最大的问题，这个时候就是没有人陪他，没有跟他聊天。对，就是 然后他现在也不能出去，在家里这样，都现在就是、都是在 online 上面。然后要让小孩真的完全拥有自己手机，跟人家一直聊天，也不是个很理想的做法。对，所以因为还小，你知道吗？嗯、所以妈妈我就常常会有时候就时不时就去 pick 一下。其实妈妈就很在乎说，啊，小孩这时候在干嘛？对，因为。网上就怕就是比较没那么安全的时候，所以就是妈妈除了你说真的比较自私点，就是上课的时候妈妈是完全放心的，小朋友都在学校学习，因为你会很放心。Very understandable。对，就是从家长从自身家长朋友的角度会说，反正交给老师就好，那也辛苦学校的老师，非常感谢你们，谢谢对，非常感谢此刻还要非常努力提教程，然后提出所有的作业，然后又要督促所有小孩子的老师们。其实老师对真的很辛苦，对，因为他也为、这个、他可能也有小孩子要照顾，对，然后他也要照顾，然后他这种现在不同的教学方式，其实老师也很用心。因为其实也很 frustrated 的是说，对，就是说很多很多系统上的问题，或者是比如说连线不佳，或者是环境。你说谁哪一个老师家里本来就有一个摄影棚可以开始教书啊？而且一般就是说家庭当然是说还好，就是说家里都会有一些电脑啊，其实有些家庭是没办法有电脑的，对，他们学习一开始最大的学习就没办法跟上，所以就是说会很好，我觉得在这边学区还不错，他会就是说他会借用这些学校的对，就是说你家里假如说真的没有办法有那些学习的工具的话，就跟学区借，这点我觉得倒是不错了，对对对，就是。他们这一波疫情开始还要拥有教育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美国做的蛮好的，因为首先他没有停止 ，OK， 就是这个过程中没有停止啊 ，until 现在是 summer time 才真的休息。对。然后，对于那些没有能力买到，就是没有办法有网络、没有办法有电脑的学校都有提供。那网络他们也有，好像也有赞助这些，真的有没有？其实大家家里真的有网络啦，只是说。还是有很多比较穷的地方，然后还有就是说，我觉得老师还有就是说，平常可能在学校没有什么小朋友的互动，还是就是因为像我的小孩子他是七年级嘛，所以他可能有六个老师。对。那我现在他现在在家里，前一阵子在家里的时候，那我觉得有的老师就是很好，就是说他们用testing 的方式，对，那每天就一个小朋友讲一些 encourage 的话，跟大家一起 share， 这样就在族群，那我会觉得好棒哦，就是说你平常可能在学校只是嘻嘻哈哈，那这时候我看到那些小朋友就是说彼此打气的那种感觉，其实时间时程上已经拉长了，就是把所有事情都已经缓慢下来的感觉，对不 对？然后变成反而他可以花更多时间在关心每一个小朋友。其实这一段期间我一直觉得说，如果大家把它看下来，2020年这短短的几个月，就是很像只是人生的一小部分。你要怎么非常小部分，我们现在还在当中上半年，我们没有办法 get over with， 我们脑袋还在那个还在被压缩，对对，被 stress。 可是你要想十年二十年后你再来跟小朋友一起回想2020年的时候，原来我们那一年每天都在家里对看，对，然后我们我当时觉得你到时候会觉得很 amazing， 对，原来很多以前觉得哪有可能的事情，这时候就全部都把你激发出来了。这个让我想到，其实我是生长在一个已经台湾经济起飞之后的时代，所以在你的小时候，你的童年，其实你也有过那个童年，就是在听你今天跟大家玩的时候，不是吗？大部分都是吧。对啊，但是其实现在小孩没有啊，没有啊，就直接跳过，所以。这段期间呢，我觉得对很多小孩子来讲，其实反而是一个很好的时间，因为他重新认识这个大自然，重新认识这个世界，这个地球，就是你有更多的时间随着日升日落作息。对，而且你会第一次觉得，就是说怎么讲，
我真的感觉到我的小的12岁那个，他有在注意到整个世界的问题。就是以前他可能就只有他的自己小圈圈，可能只是他那几个朋友，就每天去学校说他今天背什么新包包，拿什么新铅笔，对，然后绑头发，对。那现在就会注意到，比如说大致就是大到就是说哦，哪个国家现在的疫情怎样啦、啊、哈，或是说不一定疫情呢、啊，这上半年还蛮多事情，或是就是蛮多的，对对，很多事情发生的时候。我趁这机会也跟小朋友在那里聊啊，那我觉得聊聊他的世界观，然后我觉得他会他会听到一些也从父母亲的观念去探讨这件事情，他有时候会觉得我从来不知道你是这种人，他会这样跟我讲，就是更重新认识身边的人，对，因为你没碰到的时候，你不知道你不知道每个人的抗压性在哪里，对对对，然后就原来这件事情他就爆掉了。然后我也觉得对小孩子哇，抗压性也很好，有时候是其实可塑性很高，可塑性很大，因为他们还很小。那一来就是还有就是说，我觉得当我们当父母亲的时候，我会觉得这时候就是他的小孩子的抗压性，他其实也有在跟你家长互动。他其实也在跟你拔河一样看说，哎，你是怎么反应的？所以我这时候的时候，有时候其实就像我们刚刚在讲的，我说有时候会有恐慌，为什么？我其实我会真实跟小朋友讲说，妈妈也是觉得也很紧张、啊，对，不知道未来会发生。对，可是我要怎么 overcome 他？像有时候我会就是有时候也会很烦的时候，然后我就会就是把自己写下来，你到底在恐慌什么？没有啊，我一项一项写下来，这个也有了，那个也没有。你就会帮自己，就是说我有的吃，有的睡，对啊，没烦恼，老公又在赚钱，我做的事情，感谢所有辛苦工作的男人们，对对对，或者是在家帮忙带小孩的男人们，对对对，有些职场女性反过来了，反过来，对哈、嗯，那就是说你会觉得这时候的话，你会觉得对，当然就是说我很感恩，就是说工作上老公那边家庭的经济还是没问题的时候，然后最主要是。家人都在一起，都很平平安安的时候，你就会觉得，那我还在担心什么？我觉得最可爱的就是说，我们其实 Rebecca 很急的想要录这集，然后我就一直跟他拖，然后我就说，哎，难得周末 long weekend， 所有的人都在家，就是在家好好谈恋爱，然后就是you know like， 因为就是你想嘛，去哪里找？就是刚好。全部5个人都在家，而且不同年龄层，你说国中高中上下学的时间本来就不一样，而大学生又住宿周末或者是 weekend 或者是那个假期才回家，然后老公如果出差又不在，对啊，现在全部在家，全部在家，对我来大家就在对看，其实像你对看的感觉心得，我应该是说这4-5年来我们第一次5个人全部都在家，第一次5个人都全部都在家里，然后就是说有大概2个半月哈，大家紧紧，然后我们以前因为我跟你说我很忙嘛，我们餐桌上很少会5个人一起吃饭，餐盘其实2组就够了，对对对，同时在家的只有2个人，现在没有现在还不够用，还不够用，还要洗，抢着洗碗，因为不够用，然后现在不止煮3餐，现在还要下午茶，还要加个宵夜，好享受、哦，很享受啊！所以就是说，有时候你说碰到现在这个时间的话，开始会学会就是说，你要怎么看好的？对对对，你不要再想说很忙或什么。我开始后来我也想说，难得很珍惜在家里，其实是回到当下的感觉，因为很多人就忘记你现在，其实不是让你忘记你现在正在经历什么，可是就是可以感受你现在每一个情绪，因为过去就没有了，过就回不去了，你就没有办法说从头来过，说这几个月来的那种 bonding， 对对对，而且我会觉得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到现在来讲说是下半年嘛，对，我们刚刚有讲就是说跟以前有什么不一样，我现在不叫不想以前了，我觉得就是说我也不去想说我们还要在这种日子多久，我觉得就是跟他共舞了，我就觉得讲到说接下来要怎么做了，因为过去我们都有一个规律，然后这段期间真的改变了，首先改变最大的就是煮饭要煮5餐不是煮3餐，然后要煮到大家都满意，因为其实每个人的口味又有点不太一样，对，然后再下一个就是买菜也是个问题，对，买菜的话，对，我也学会了，就是说
选择你比较方便，或者是别人可以都是 mix， 对，就是会选择不同的方式多一点。然后偶尔叫个外卖，就不要给自己太累。我好希望常常叫外卖。我倒是没那么敢一直吃外卖啦，因为、就是、我也没有啦。但是偶尔真的你煮不下去的时候，我也没有不想逼自己的时候，有时候还会。现在比较还好像有外卖，之前的话大部分都是因为那时候比较紧张嘛，对，所以就是都是乖乖自己在家里煮啦。对，然后在生活有什么变化的时候，我觉得在学，我还帮我老公还有儿子剪头发。新技能，学会新技能是这段期间最多人做的事情。像我现在学会的就是如何剪片，所以如果剪得不好，我还在练习当中。用我最简，就是用我最精简的工具，然后最仅有的时间就是去学习。对，然后还有我自己呢，你开始在学什么新的事情？我学的新的事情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在家里，现在大家都是前阵子大家都是在 work home 嘛，对。然后我自己就觉得我告诉自己就是说，不要只是一天一直在那里忙忙忙，我告诉自己要学一个新的东西。我去年的时候，我有去上一个理财的课，是自己的一个那个finance 的，是学 organize 你个人的规划吗？财务规划 ，OK， 财务规划从最开始的，比如说你的emergency fund 啊，或是什么，到最后的，比如说我的年纪，我们就开始会学 retirement 的那个，说退休之后要怎么储蓄。然后我现在学的，我去年学的时候，因为它是完全就是英文的嘛，所以我去上课的时候，说真的，我没有办法完全都 catch up。所以我因为有参加 member， 所以我趁这段大概有三个月的时间哈，那我就是全部再重新再把 video 放出来。那再好好乖乖的写笔记，哇！而且、这个、重新学习，就是不要浪费这段时间。对，而且之前的话，我开始学的时候，那时候是2019的时候，其实还没有开始这问题。我那时候觉得他有点很保守，因为他什么事情都是说，他是根据美国的经济还有每个人的消费方式、消费习惯，所以对我来讲，我会觉得有点太保守型了。我现在。什么意思保守？因为美国跟我们习惯台湾人的做法有什么差别？好，你意思？对，比如说哈，他会就因为他可能是知道美国人就是比较拿到钱，我们美国人是月光族，月光族，我们其实我们的收入其实真的就是很刚刚好，对，就是你真的在美国生活的人都可以。跟你分享，其实我们房子的开销，每个月的吃的东西，你就是，然后车子保险、车子税，光养车这件事情就已经是很大消费了，对，就很容易就是已经超支了，对。对，所以他那边是在教导你，就是说你要做笔记嘛，你要把自己的开销都记录下来之外，然后他还教你就最大的一个那个观念就是说哈，你只要还有欠债，房贷不算哈。对。可是你只要说美国最主要有student loan 啊，对对对对，车贷啦，好，或是学生贷款，房贷、车贷、学生贷，他就在讲，就是说你要把这些债都先处理掉，对，然后再去享受你的生活。对，因为你的贷款如果没有去处理，不是说你今天一次就要把它解决掉，但是你如果有长期规划下来，减轻你一直在。付的利息的话，你把这东西减轻下，你才有多余的财富自由。对，他甚至他很好玩，他就是说不鼓励大家用信用卡。其实最直接的方法就是减掉，减掉。哎，他的最大的工伤就是减掉。但是我知道这个，这讲到这个，我们这几天还在和朋友们聊这件事情，因为这疫情的关系，很多人反而跟政府借了很多钱，就好比说，只要有企业的人，大部分家里可能都有。就是以企业名义，或者是说有些人工作暂时没有了，我现在在挡我们的路人这样子，就是可能工作也没有的状况下，变成说，我们要去借失业救济金，跟政府借这些钱，所以这些开销都是负的。其实还是负数的，还是负数的，对、啊。所以其实就是说我在学这套。一来我觉得因为我一来美国的时候我是没上课的，所以现在就是能够让我在，我觉得真的是在跟美国这边上课的时候，第一个我觉得是自己在学，真的经验的学习，而且就是说到了自己学理财的时候，我自己学，然后我觉得
我会觉得为什么要想学，就是说因为我的下一代毕竟他是 ABC 的，他是比较接近美国人的想法，嗯，那我会他的理财他的用钱观念会跟我们传统的方法不一样，储蓄不太一样，对哈，那我在一直想说好，那我就是了解你们一般的方式这样。而且还有一件事情对不起插到，就是美国人的理财方式会不太一样的原因，也是因为我们在这里的开销跟用钱方式确实不太一样。对，像比如说在亚洲的制度的关系，我们会觉得说哦，存钱买房，存钱买车，那在这里反而不是一定的。对，他就觉得不一定，而且他会比较就是说先。你就先享受这样哈，就是这里的人比较会这样，对对对，所以我因为我有两个小孩子是在上班的嘛，哈，那我也是希望就是透过就是说啊，我这提早，我希望我能够用他们的 language 去跟他们讲他们的 finance 应该怎样，对，所以我就自己先对，就这几个月时间我自己学了，就是，有一点了解说他们是怎么使用的，然后用你过来人的经验去帮助他们开始提早规划，对对对，对啊，其实这很难得，因为现在小孩子要能够听父母的规划，其实也是一个不容易，对，不容易，不容易，对，对，那就是说，没有那么大，我没有说那么大的说哦，我一定要改变可是对 对, 对，因为毕竟他们都大人了，独立的个体，对哈。可是我只是会希望，就是说，哎，自己能够多学之外，小孩子他们的，只要他们你能够就是说。减轻他未来的那个负担呢？对，减轻他们的负担，或是就是像我们现在，我就是说我们在跟小朋友讲，就是说爸爸妈妈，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 retire 的 plan， 那他们就觉得不太觉得跟他们不太理解，跟他们有什么相关？他们觉得还太远了。什么叫退休的规划？其实不是要到你五六十岁才想说我今天要怎么退休。对，其实反而是说从你踏入职场那一刻，你就要有一个目标，说你最后准备要怎么样的储蓄，准备要怎样尽快财富自由，跟怎么样很快的，就是用最少的方式赚到了。我觉得我讲到我们跟他讲到一点哈，他们就很容易 get it， 知道吗？我跟他说我跟爸爸我们在plan 我们自己的退休计划，是因为我们不想等到我们老了变成你们的负担。好，我们能够自给自足。其实父母现在变成说，哦，我不要靠小孩子养，我先把这笔钱我存下来。那你老你们也开始工作了，也不要跟我拿。对，就是说你也不要，你们也靠你自己。就是现在我们的 saving， 我们是 for 我们自己哈，就是我们顾好我们，顾好自己，就是你们就减轻压力。对。可是相对的，你们也不要从我们这边。对对对，就是变成说你有能力了，可以养家最好，不行那就。At least 你不会带给家人更多的负担，其实这是最终的目标。但是如果真的有在看一些新闻，其实也蛮 sad， 有些小孩子说父母不给钱，他们就要跟父母断绝关系，或者是跟父母吵架。这希望不要这样子，因为其实大家也都是这样子过来的。对，对啊，其实过去父母在赚钱的那个年代也是很辛苦的。对，其实有时候讲到这，我们会跟小朋友讲，就是说哈，我们家小朋友讲，我说你要 appreciate， 对，爸妈不一定要给你们。可是你要很 appreciate 我们这时候还有能力帮助到你们，那其实他们也很清楚，就是说我说你们两个都大学毕业，对，你们没有任何的学生贷款，这真的很幸福哎，因为我们还是有很多同学，大家都是背着学贷在生活，对啊，所以我就说你们踏出去社会的第一步的时候，你们是零负担的，对，我觉得我说这是我们给你们最大的支持，就是传，就是大家讲的赢在起跑点，但是不是说就不用，对 ，don't care， 不是这样子，对啊。对，所以我觉得这也蛮好的。我们讲到这里，我有点偏离我们的主题，然后也有点久了。但我想要知道的是，我们刚刚讲 appreciation， 所以appreciation 这一段期间，我们学到了最大就是不要再害怕，然后我们要转我们的 fear， 从害怕转到信仰，就是其实这段期间很多有信仰的人其实会比较安逸，不是说他真的说比较富足，不是，可是就是心境会比较比较平静，然后也比较有信心说 move on， whatever happen later， 就是都可以，就是很安稳的去面对。所以我觉得有信仰是很好的，就是无论你是今天你的宗教信仰是佛教或者是基督徒或者是天主教徒，我都觉得说有一个信仰可以让你有一个中心，一个
一个 anchor。对，我觉得就是说信仰对我自己来讲哈，并不是说我的信仰我的神是把所有的困难都帮你拿掉，没有，不是，对，我们还是要跟大家一样面对相同的困难，或许会是更大的困难，可是呢，这个信仰带给我们的是我还是会，我也会有软弱的时候，是，可是要怎么让我在软弱的时候能够坚强，再赶快站起来，然后就有一个平静安稳的心，就是再去面对更下一步，或者是如果有更多的困难，我们能够有更多的信心。其实信仰的目的是给我们一个想法，一个自信，说哦，我们有一个动力，我们有一个 backbone 去 push ourselves forward，但不是说今天神不会说你今天没钱我丢钱给你，我今天你没东西吃我拿面包给你，不是，你要靠自己去努力，所以就是有这信仰是初衷，可是你用这个初衷去努力去赚取你想要的东西。对，因为你光说不做是没有用的，就是整天想着梦想，说我明天要成为大富翁，可是你什么，你没有规划，你没有去做任何 plan， 是不可能的。而且就是说，同样的就是说，我觉得这信仰也会让我就是说，不要只局限在自己的问题。对对对，其实你看大环境比我们，你会很，就像我们又回到我们刚刚讲的感恩的 appreciate， 其实我们已经对整个大环境这样，可是我们还至少还。就我们很感谢此刻的现在，我们正在公园吹风，有太阳，然后阳光、空气、水，就是 what else can I ask for, right? Absolutely right. 我们真的就是在这里自嗨这样子，然后希望你们看了我们这一段对话，我们尽量就是一进到底，所以如果有任何就是你听了开心或不开心的东西都可以跟我们分享，因为我们也只是用我们个人经验在跟大家分享这个，对，所以我们最后就是很感谢，因为可以有拥有我们现在的，我们有的吃有的住有的睡，然后早上一天醒来了又是新的一天 yeah, 然后就说那今天要干嘛，对，今天要画画呢，还是今天要来追剧 K-drama？ 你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我其实有跟我小朋友讲说，你每天早上起来就说对，你还有气息，你今天站起来在做今天的事情的时候，你就已经 一早就要感恩了，就要感谢，就说第一件事情就是老天爷，你今天又让我活起来了，对，我让又来去 challenge 这一天了，就是我今天又有什么 adventure， 你今天又要 go on roller coaster， 你要往多高的地方去跑，其实这段期间我都没有休息，我都还是在工作，你好辛苦哦，我觉得我不觉得辛苦，我其实是非常感谢所有这段期间，然后 Rebecca 也是一个非常让我非常就是不能哭，就是非常感动的一个，有吗？就是因为其实我知道说这过程中大家都很辛苦，然后也有很多人不能出门，然后我也有我的压力，因为开诊所毕竟我也有很多 overhead 要 take care， 然后家里也是要照顾，所以我很感谢这段期间来的人，因为大家还是互相在 support each other， 然后希望越来越好，对啊，所以我觉得就是醒来不知道做什么，又倒回去睡觉 ，OK？ 因为我还在工作，我真的很羡慕在家吃饭睡觉的人。我是 K 剧是不是？我真的非常，我连 K 剧的时间都没有。然后我拼命的在这边录影片，就希望大家看到说，明年这时候你会好高兴，你今年做这么多事情。嗯，不知道明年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期待，我们先期待下个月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下次再聊，拜拜。
写来，或是我脸书，我很爱分享嘛，哈。嗯。然后第一次想你在提的时候，然后有这个机会的时候，我就说，我能够透过 YouTube 去分享，因为其实不是很棒。其实我其实对 YouTube 还是蛮有点害怕。如果你还在看的话，这是我们的 footage 就已经最后了。就是我一开始也是蛮害怕 YouTube 的，因为我们有旁边有一个很可爱的小女生，然后就是我们其实。我一开始怕 YouTube 是因为我没有想要把我自己丢在荧幕前面，因为我觉得我虽然已经看各种患者，大家其实也就是我也会去看陌生人这样子，可是我并没有想要把自己放在荧幕前，是因为我觉得还是想要保留一下自己的一个隐私那种感觉。可是后来发现呢，写文章真的很花时间，就是我必须要分享很多我们想要的知识，或者是说我们今天的主题还是以生活化为主，所以我觉得还蛮好的，就是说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分享我们现在经历的东西，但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兴趣看，这只是我们的尝试，是第一集。对，然后未来我们就尽量看看可不可以用不同的方式让大家知道我们的生活，不是 not like private life 不是太客私人的东西，可是我们的生活是很愉快的。对，就是说我们虽然就是有压力在身上，然后也是有一些事情要烦恼，但是我们如果能够带给大家一些分享，然后一样带出大家正面的自己的话，我觉得这个日子其实没有那么难过啊，就是对啊，因为我觉得你看我们多好，我们风吹成这样子，但是我们还是很唯美，两个疯婆子，就是对着镜头，然后疯狂的讲一些没有人想要理我们的东西，然后太阳要下山了，所以今天就到这里，然后很喜欢今天的阳光，就是我们下一次就是再看看有没有更漂亮的景点，当然就是。现在还是第二波疫情，所以路上没有什么人，所以 hopefully 之后也没有什么人可以让我们这样子很自在的在路边录这样。好 ，say goodbye。